在2次工业革命后，那个科技大进步、城市疯狂现代化的时代，法国的设计师们为了对抗那些工业化又没有灵魂的钢筋与直角，开始用大自然会出现的曲线，像是花卉、藤蔓，让建筑更有人性还有温度。因此，在1912年，这个巴黎必逛的拉法叶百货著名的圆顶就此诞生。这个圆顶就是当时工业技术。这一部关于巴黎拉法叶百货的介绍影片，就是我用最新的 Google Veo3 生成的。又或者是你想要看一些疗愈影片吗？这些有声音而且看起来极度真实的影片呢，就是用 Google Veo3 生成的。除此之外呢，它还可以生成鲸鱼在海底里面唱歌的影片，又或者是哥吉拉攻占巴黎，还是你想要参观一下土星？这些原本在现实世界当中不可能拍到，又或者是你必须要付大把的金钱去换来的这种特效影片呢，现在只要一瞬间就可以生成了，而且制作方式超级简单，你只要输入1-2句描述你想要的画面的句子，你就可以拿到这个影片。例如说开头的这个拉法叶百货，我只输入了这个提示词，又或者是猫咪疗愈影片是这一段提示词。哥吉拉攻占巴黎，怎么样？都非常短吧？就是你输入完之后，大概等1-2分钟，你就可以拿到影片，可以说是几乎没有学习门槛。我觉得，如果你今天想要用影片说故事，或者是你已经想很久，你想要做短影音，想要做影片的话，我觉得现在真的没有借口了。就是我觉得影片生成它是一个全新的领域，然后每个人的起跑线都是一样的，所以如果你今天有任何的想法，你脑中有任何的想法，你都可以直接实践，你甚至可以拿来赚钱，因为你跟那些已经在做影片的创作者，你们用的工具都一样刚出来。不管今天是想要讲谋杀啊，想要讲历史，或者是你想要像老高那样子做一些比较单纯的影片，例如说猫抓老鼠，现在真的是你最好的时机。那要怎么样用我们今天介绍的这个 Google Veo3 来生成影片呢？首先你必须要订阅 Gemini 他们的 Pro 方案，1个月的话是台币650，只不过它现在是有一些限制，就是1天只能3部影片。对，有点少，然后1个月好像是10部左右。但是我们等一下会讲一下有没有其他方式也可以用到这个 Veo3哦。那使用的方式呢，就跟我刚才讲一样，非常的简单，就是你只要在这个对话框里面输入你的提示词，例如说我们这边新开一个对话，然后你就直接把它丢进去，然后按一下这个影片，再把它送出，你就会获得像这样子的画面，它就直接把影片回传给你，然后看你要下载啊还是什么之类的。那我们这边呢，稍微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我一模一样的这个提示词，我丢到这个 Google Veo3里面，还有那个 ChatGPT 的 Sora， 我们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比对哦。就是虽然概念都一样，可是你会发现 ChatGPT 它的物理或者是这种精致程度就还是有差，而且 Sora 它现在是没有声音的，所以我会觉得 Veo3 现在效果比较好啦。那 Google Veo3 它一出来的时候，其实它最主打的就是它有声音，就是它的人可以讲话，然后影片可能有自己就有配乐，或者是就有音效，所以刚刚看到这种猫咪影片才会特别的疗愈哦。然后另外呢，还有现在网络上面疯传的那种有一些英文的采访影片，有一些都是用这个生成的，就是有一些很爆笑的对话之类的。What do you think about the idea that we're just a bunch of prompts? If I'm generated from a prompt, how come I don't have 6 fingers? 还有就是除了一般的文字转影片之外，它也支援图片转影片，这样子我们的照片啊、图片就可以直接动起来。那一般的这种生成出来的影片呢，大约都是7-8秒。那如果你有玩过这种图片生成或影片生成的话，你会发现它其实常常会有点不稳定，就是出来的效果跟你原本想象的不一样。那这个呢是完全正常的。那要怎样避免这种不稳定的情况发生呢？就是我觉得现阶段提示词是越简单越好。就例如说，你今天有一部短影，可能有3个画面好了，你不要想说你一次就要生成3个画面，你能够稳定的生成1个画面就已经很好了。就例如说我们刚刚讲到的这个猫咪疗愈影片哦，你有没有发现我后面加了这个不要分镜？就是我们整个提示词都是 focus 在不要有场景切换，然后不要指定猫咪的样式，或者是不要指定背景，我们就是专注在可爱的史莱姆圆球。
就是我觉得一部影片就是专注在一个东西就好了。因为呢，我发现这个影片生成的模型，通常他们都非常的有理想，他们想要做很多的事情，可是他的算力不足。那当他想要做出超越他能力范围的事情的时候，就会变得非常的不稳定，就会开始出现一些非常多余又没有逻辑的画面。所以我觉得现阶段玩这种影片生成呢，就是一开始就跟他说好，不要有分镜。我们就直接让他省下这个力气，然后让他专注在我们想要专注的事情上面。还有就是动词不要超过一个，太多动作那个画面都会很容易跑掉哦。那这样子的话呢，成功几率就会变大。当然呢，以后影片生成越来越进步，可能这种分镜能力就会越来越稳定啦。但是我觉得现阶段呢，我们一般人玩影片生成就是先求稳定再说。好，那讲到这边呢，你会觉得说，Google Veo 3它的额度是真的偏少啊，1天3部。你觉得不够用的话，其实他们是有开放 API 的。这个 API 呢，就是你可以自己串接，或者是其他的 AI 它也可以串接这个模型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其实它的收费标准可能就会不一样。例如说，我们前几天介绍的这个 Manus， 它的影片生成也是串 Veo 3的。那 Manus 他们那边就是扣点数制的，就是你一次买多少点数，然后它一部影片可能就扣多少点啊之类的。它可以用 Google Veo 3生成超长的影片，例如说我们刚才开头看到拉法叶百货纪录片是39秒，然后法国人的1910年代炼钢纪录片是32秒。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他会做出这么长的影片哦，就是我们往上看一下，我一开始给他的提示词，我是说请制作一个造铁的纪录影片，很远拍摄。然后没有想到呢，我这个纪录片的这个关键字让这个 Manus 整个毛起来，他就要开始做一份 paper， 就是他整个做了一份研究，就是说那个时代的法国人是怎么造铁的，然后有什么步骤什么的，他就开始要自己做一些分镜啊之类的。然后最后呢，他花了非常非常久的时间去研究法国人怎么造铁，然后最后出了这个32秒的影片。就我自己觉得还蛮神奇的，就是他不是只是单纯的出影片而已，他还会去规划自己的分镜，然后去研究一下当时的历史。总之呢，这边是想要讲说，就是除了 Gemini 自己可以生成这个 Veo 3的影片之外，用其他的 AI 也可以串接到 Veo 3这样子。不过都是要付费的啦，应该不太有可能就是免费让你用这个 Veo 3，因为现在这个功能也刚出来，没有说很久。那生成影片是真的还蛮贵的，所以我觉得市面上使用到 Veo 3的应该都是要付钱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就是很快的跟大家展示这个 Google Veo 3它的成果啊，或者是我们在下提示词的时候有哪些要注意的重点，或者是大家如果也有自己在玩影片生成，然后有怎样的小技巧让它画面比较稳定啊，或者是你觉得怎样出来效果比较好，也欢迎在下方留言跟我一起分享。我们现在偶尔在做影片的时候也会用到这个功能，其实是真的还蛮不错的，因为它就是等于免费的，也不是说免费，就是你可以自己生成自己想要的片花或者是片段。然后是完全客制化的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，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大家对 AI 有兴趣的话，也欢迎扫描 QR code 加入我们的 AI 讨论赖群哦。